大家好，我是废墟。这期视频呢，主要跟大家介绍一下混元的 Foley。具体的案例呢，在视频的开头我已经放了。这些案例呢，我都没有通过提示词去专门的去针对它去做一些环境上面的音效，全部都是让它自动去生成的。所以整体的表现，我认为还是不错的。然后呢，对于整个环境的表现啊，包括人物的表现啊，我觉得在音效上面都还是比较吻合的。相对于之前的一些音效插件，我觉得这次的效果是有很大的进步的。但是这个混元呢，这个 Foley 呢，它整体的界面其实是非常简单的，就是一个上传一个视频，然后通过它的一个处理就可以了。它最大的难点，我认为作为本地端的话，可能是安装比较麻烦。然后昨天呢，我调试了好久的环境才成功。所以这期视频最主要的还是跟大家，一方面是介绍一下开头的一个视频，还有一个就是跟大家说一下如何去在本地安装。所以它的那个界面的介绍的话呢，其实它无非就是两个地方需要注意一下，一个就是关于这个的guidance scale， 这个呢主要是针对于提示词的一个遵循权重的一个大小设置。提示词如果你这个权重数值越高，那么它肯定更遵循那个提示词的效果，你越小吧肯定就越不遵循嘛。然后这个呢就是控制一个整体的音效的一个质量，越高呢质量越好，越低呢相对质量就会差一点。其他就没有什么要特别调节的了，无非到时候如果我们自动生成的时候生出来的那个音频如果效果不好的话嘛，我们可以自己加一些提示词去加大一个我们所需的一个效果。然后我讲一下如何安装吧。大头其实就在这个上面，就是我们首先呢是要感谢两个人的，一个是这个 if 大佬，所以我们给他点个心啊。然后我会把不管是 if 的还是这个议程的，我都会把它两个的那个 GitHub 的链接留在我的那个简介上。如果大家看到的话，也去点个赞啊，因为他们昨天很及时的做了更新这个插件。然后呢，我一开始是用议程的，但是呢，我调了好久一直在报错。后来呢，我看他发了那个他的那个介绍，然后我就去装了这个 if 的 if 的呢，我就成功运行了。所以呢，我建议大家先装这个 if 的试试看，我觉得可能相对稳定一点。然后大家下载下来之后呢，我会把这个下载包呢也放在我的网盘里。然后呢，你们也可以通过秋叶的安装新拓展把这个复制下来之后直接安装就可以了。然后记住啊，全程需要有魔法的，因为它需要下载很多东西，所以你没有魔法的话，几乎是没有办法去那个运行的。就是哪怕你插电下来之后，它还是要安装一些东西的，需要通过魔法。那么安装完之后呢，你们就需要去做一个环境的一个处理。我待会会把二狗大佬的这个环境安装器放在那个网盘里了，你们需要的话直接用。然后呢，我们先去找到我们这个插件，插件是在 Custom Nodes 的，你们到时候自己看一下，然后找一下啊，稍等。找到这个，然后我们打开我们的二狗启动器，然后你们自己先选择完自己的 Python 啊 ，Python 的话是在我们的1.7这个地方啊，你们选择这个 Python 就可以了。然后呢，选择这个我们这个 Foley 的这个环境安装的文件，这个是可以直接拖的，不行。那么我们再去找一下 Custom Nodes。OK， 我们找到环境文件之后，把它安装。安装时间可能需要比较久，你们一定要全程开魔法，然后等待它安装成功就可以了。那么安装成功之后呢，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遇到跟我一样的问题啊？我后面是解决完这个报错之后才成功的，就是你们可以看一下，就是没有办法找到 Touch 的版本，然后就没有办法安装这个 Lantern。然后昨天我又去找了一下这个的轮子。
然后同样，如果你们有这个报错，或者说你们也是启动的时候黑屏啊是怎么样的，那么我建议你们先去安装一下这个的话，我也放在我的夸克网盘里面的这个轮子。那么轮子我只放了一个，待会我会把所有的轮子都放进去的。你们对应自己的版本，例如这里是 3.11 的，你们只需要对应自己的 Python 版本就可以了。到时候我会把 3.10 跟 3.12 的 Python 放进去的，你们自己选择自己适配的轮子就可以了。你们下载下来轮子之后呢，依旧是通过二果大佬的这个环境依赖安装器，就是选择这个什么路径，然后我们点击一下我们的那个轮子，然后开始安装就可以了。这个安装完之后呢，这个报错就没了。OK， 然后你们把这些插件端的事情做完之后呢，你们需要把我网盘里的 Models 文件打开，然后你们把这个直接下载下来，然后直接复制到我们的 Models 文件夹里面。因为这个文件也很大，有大概15、16个 G 吧。你们如果通过它自动下载的话，很慢的，所以我建议你们通过网盘先把它下载下来。下载下来之后呢，你们依旧把它放到我们的Conf.UI 的 Models 文件里面，可以看到我这里已经放的了，就这个，你们把它直接放过来就可以了。然后这样子呢，基本上也就能正常的运行了。然后这期视频呢，其实主要就是为了一个就是看一下我们一起看一下这个 Foley 的一个整体的效果，还有个呢就是跟大家说一下如何去安装，因为它的安装的话不像之前这么容易，会稍微有点复杂。好吧，那这期的视频就是这样子了。你们到时候直接从我的网盘里面去下所需要的东西就可以了，包括工作流也在这边，你们直接打开就可以了。主要就是这3个东西，好吧。